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期的搜趣坊。说起轮滑是一项很多人喜欢的运动，也相对比较容易掌握。可是对于初学者来说，都会从心理上产生一种畏惧感，那就是害怕摔跤。为了让大家消除这种畏惧感，来自德国的一家公司就发明出了一款名为 AO 的代步工具。AO 是一款将溜冰鞋与自行车相结合的代步工具。当你第一眼看上去的时候，你一定会纳闷，这到底是一辆自行车还是溜冰鞋呢？实际上，它的前半部分采用了自行车的设计，还带有刹车装置，只是没有座位以及踏板，取而代之的是一双溜冰鞋，通过一个连杆与鞋子相连，人们在骑行的时候能够更加的安全。对于初学者来说，能够很好的消除内心的畏惧感，在不用他人的帮助下，也能够轻松掌握平衡，不用担心摔跤这个问题。在车头部分还留有安装车筐的位置，能够让骑行者安装车筐放置物品。它的骑行方式很简单，首先穿上溜冰鞋，抓住车把手，靠双腿滑动的动作前行。相较于普通的自行车，能够加大身体锻炼，再加上它小巧便于携带，对于平时没有时间运动的上班族来说，是一个很好的代步工具。这样一个把溜冰鞋和自行车相结合的代步工具，骑出去应该很拉风吧。感谢大家收看本期节目，更多新资讯创业脑洞尽在搜趣坊。